昨晚上在这个山里面露营，边上有条僻静的小路，大半天才经过一辆车，也不知道是干嘛的，特别的安静啊。今天的气温也高啊，39度，不过比前2天好一点了。我已经打开太阳能板在发电了，目前为止是发了10度电了，够我跑了，不继续充了。再充的话，等一下就天黑了啊。等下收拾的东西，准备就出发了。天气很不错，蓝天白云的。我差点忘了，我手机还冻在那个冰箱里。刚才太烫了，视频已经导出了，已经导出来，再做个封面。有的朋友说我手机怎么那么容易发烫啊？就跟在家里面不一样，在户外温度特别高，再加上我几个小时连续在工作，在剪视频，看着天气这么好，还将近2000瓦的功率啊，不忍心稍微再充一会儿吧。这个地的晒得干旱成啥样了？都爆裂开来了！哇哇，像那个饲料一样，颗粒状的。这边这种石头又不一样，是不是那石灰岩啊？这山里面的石头有好几种啊，黑色的、红色的、白色的、黄色的。已经把太阳能板收好了，出发了，继续往我说的草原那个方向去。今天到不了，明天估计到了。主要是昨天这个电量不多，不敢跑太远。一天当中最热的时候就是下午这个时候。别以为有风很凉快啊，那风是特别热的。这里面这山很壮观，很高，再搭配上这个蓝天白云，这风景简直了。走在这段路上的风景太美了，蓝天白云的。到后面这一段这天有点灰暗。虽然新疆这边戈壁滩跟无人区都比较多，但是不得不说他们这边的道路真的是修建的特别好。这次选对地方了，朋友们。进到这个山里面来，一点都不热了，还有点冷啊！想想，这里面有山有水啊。这个水看到没？从那个山上面流下来，这水很清澈啊。我一路从上面爬坡上来啊，爬了6、7公里了吧。这里刚好看到一个岔道口进来，开那个暴力风扇吹上那电机先，因为一路爬坡，外面太热了。我的方向还要继续往上面走啊，就是还要爬坡，还有10公里的上坡，特别陡。我到下面去洗把脸。哇，这水好冰啊！好像那个冰箱里面冻出来的那个水一样。哦，难怪这么冷啊！哇塞，在外面真的冷，我都想穿外套了。一天之内从夏天经历到了这个冬天的感觉。今天晚上肯定得钻睡袋睡觉了。如果在这个山里面露营的话，很陡啊这个坡。还好今天又充了不少的电，不然的话肯定是上不去的。到了那边就可以看大草原了啊。这电机已经上了热了，现在用爬坡档来爬坡，继续往山上跑。这个坡太陡峭了。难怪这山里面能长出绿色植被。因为这里面水资源充沛，这山里面就好像开了空调一样，特别舒服，真是一个避暑的好地方啊！相隔个10几公里都不一样，外面特别热。同地不同天啊！
你看这里面乌云密布，外面又蓝天白云的。漫山遍野的小羊羔，新疆也主要以养这个牛羊为主的。爬那么高去吃草，这里还有马，哇，好多羊啊，都是小小只的，是不是长不大了就这么大只了？还是这个还小？这什么品种的羊也没认识的。他们来山里面养羊的话，就在山里面搭一个像一个蒙古包一样的东西啊，住在这里。还没到我说的那个草原那里呢，这一路上的这个风景就已经很漂亮了，满山遍野的这个牛马羊，青青绿草。不是吧？下雨了，好像下小雨。走完了那个长上坡，要到长下坡了，一路都是那种急转弯下坡，特别险峻。这里面的树长得太好了，有水资源就是不一样。我打算今天在这个地方露营算了啊，已经跑了几十公里了，还有个60多公里抵达目的地。不过这边就已经是草原了，这里的风景很美。有草的地方就会有人把它拦起来啊，你是进不去的。我这个轮胎下一条长下坡，水箱里面的水没有了，没得用了，所以没得水就给它降温。这里面是个赛马场，里面有吃饭的地方，进去看看。这里面好多的小蒙古包啊，这么美的地方不停留下来感受一下，那不是人生中的一大遗憾。找了个店铺边上一个小地方，把车放下了，出外面来逛逛。你看这里面环境太好了，今天在这里露营一天，明天起来飞飞无人机，天马上就黑了。边上搭了很多这种帐篷，这里面感觉有一种与世隔绝的感觉啊，周边全是大山。这里面有点冷哦，我外套都穿上了。这一个个里面是有人住的。今天也没法做饭了，到处都是拦起来的，这里面都是树木啊、草原啥的。太适合避暑了，这里面。如果还在我今天出发那个位置的话，肯定还是很热的这个时间。你看这里的人都是穿长袖的，不是只有我。只有我的拿出来解冻了今天晚上的菜。这里面真的是很不方便了，到处都围起来了。今天晚上就暂时在这里住下来了，明天再自己做饭吃了。打包了一份这个土豆牛肉饭。饿了，先吃点。这一路上来看到这个绿油油的草原了，太治愈了。我还以为变黄了，没有，绿油油的。明天好好玩一玩。今天晚上可以内腿盖着睡袋也睡了。明天这个地方也不方便发电了，边上我看到有一个慢充的充电桩，这个取电器又派上用场了。太有烟火气息了，你看他们晚上坐在那里点着篝火聊着天，
听着歌，吃着美食，那叫一个享受。你总是喜欢在人群中徘徊，你最害怕孤单的滋味。现在是晚上的11点半了啊，准备休息了。刚才随便接点水去洗了个头，擦洗了下身体。这山里面真的是太冷了。它好像开了个16度的空调，纯天然的空调。刚才看天气预报显示，外面现在这个气温是32度啊。我已经把这个温度计拿到外面去了，给你们看看这个山里面现在是多少度。现在这个山里面的温度是16度啊，看到没？16度，整整相差了16度啊。前2天在哈密的时候还42度，一下子就给我降到了16度了。这种差距实在是太大了。选对了这个地方，选来避暑。好了，我就休息了。这个炉子就放这里了，就不搬出去了。晚上也擦干净了，搬来搬去的。明天起来玩一玩，今晚好好休息一晚。